是的，就是这样子简单的暴力，说走就走，这场一个人旅行就这样开始啦。带着逃离发霉的小村庄的激动和前方美景的憧憬，离开路上心情特别的好。听听我们的对话吧。那我开70吧。那我们还是自由一点，还是自由一点，开个60那个是不是？我们逃离了一个发霉的地方。没错。装备，哎，你看我们，哇，好干净。整装待发，那有个妹子就好。已经发了，已经。如果我们路上遇到妹子想跟我们一起走，那就走，走江湖，走四方。冰冰冰，还有这个是音响。水飘飘，会不会发光的音响？我还是看一下这里。你把光关了吧，它的光效关了吧，这样省电一点。那我关了音效了。是挺不错的吧，但是你知道吗，华盛顿这个地方啊，真是天气太多变了。你看看，过了20分钟之后又发生了什么，马上就到喽。这就是 Washington State 的天气。我说现在回头开到 Fox 也可以。个屁呀，就是太熟，太眼熟了，没意思。我要开陌生的。华盛顿的天气说变就变。哇，真的，刚才是晴空万里，现在开始下雨了。跟女人一样。跟女人一样。说变就变。而且之后啊，雨还越下越大了。不过没关系，我们老司机嘛。你看我们老司机哈，这个雨都是小 case。老司机呢还？对啊，我这种雨都开多了，开过四。这天气真的是，所以我们要逃离这个发霉的地方。我们现在都已经在滋润了，还发霉。对了，我们滋润了。嘿嘿嘿，好想开窗摸一下新鲜的雨。哇，哎呀呀呀，摸鱼啊。只要是逃离我们这小村庄的事，什么都好，雨也变得特别好玩。不过我说华盛顿州天气多变可不是那么简单的，你才过5分钟又发生了什么？你看又出太阳了，我真的服了这天气。真的，我好亮啊，我人。你看这太阳，哇，亮瞎人眼的太阳，哇，刮个马，感觉被太阳沐浴了。我的毛，我的眉都会蒸发掉了。不过我说华盛顿州天气多变可不是那么简单的，你才过5分钟又发生了什么？好大雨啊！好大雨啊！好大雨啊！怎么又那么大雨啦？我操！这个喂了跟妈狗似的。哇，这雨刮起跟妈狗一样。啊！妈祖都 hold 不住了，非常好，非常好。哇，好大雨，好大雨啊！看不出来吗？